大家好，我是交通小王。以前也和大家分享过，2CCR 的空调啊，确实有一定的危险性，而且一旦冷媒泄漏，如果在封闭的环境下遇到明火，就有可能发生爆炸。所以说，现在的空调是真的会爆炸。最近又出了一个重大的爆炸事故，可以说一下炸了2层楼，可能大家也看到过。现在咱们就一起看一下这个视频。我去，这一层真的全炸完了，你见过这情况吗？上面也被炸破了，因为它昨天漏水。事情就发生在昨天啊，有一个华东的网点给我们报案，说自己家空调师傅在5楼修机器，结果外机突然爆炸，师傅被炸身亡。我们第一时间就赶了过来，原以为只是一场普通的外机爆炸，结果到了现场，这种情况还是把我们惊到了。爆炸的机器在5楼，但是4楼里面一半的内机和管道全炸了。5楼的师傅被炸身亡，4楼是个办公区域，整个办公区域一片狼藉。你看头顶这台机器早已经4分5裂了。当时在上班期间，4楼都是公司职员，不过好在4楼没有人员伤亡，但一个个也被吓得不轻啊。说实话，我们处理过这么多案子，空调爆炸的事故也接触过不少，但是像这么惨烈的整个区域全炸的情况，我们也是第一次接触。具体原因等后续调查吧，有结果我会第一时间给大家分析事故详情。现在这个空调爆炸事故的原因还没调查清楚。有的人说这个空调打压的时候是打的氧气，并不是氮气，但是我觉得这种情况也是比较少见的，因为干空调安装的一般它都能分辨出氮气和氧气，即使没有氮气它也不会往里边打氧气的，即使打的氧气也不是100%爆炸，因为氧气它是助燃剂，它自身并不可以燃烧的，它必须得有别的东西参与，然后遇到明火才能燃烧。而空调爆炸它是有一定的条件的，并不是说 242 的冷媒只要泄漏它就会发生爆炸，它必须和空气产生一定的比例，一般比例是15%到30%之间，达到这个比例遇到明火才有可能发生爆炸。比如说这个空调它往里边打的是氧气，那么正好会遇到里边还有残留冷媒的情况下，它并没有抽真空，而是直接往里打氧气，而且遇到明火或者是跌火花的时候，正好才能发生爆炸。因为现在已经炸得面目全非，修空调的师傅也是当场被炸身亡，所以现在呀也是搞不懂到底是因为什么原因造成了中央空调的爆炸。一般中央空调很少有用 242 冷媒的，大部分都是用 410A 的，极个别有用 242 的。这个空调是什么牌子呀？我也不知道，有知道网友可以在视频下方留言。所以说现在的空调不是 242 都是 2410 其中还有一半的 242， 一旦冷媒泄漏遇到特殊的条件就有可能发生爆炸。所以现在修空调的师傅一定干活要严谨啊，按照标准来，该抽真空抽真空，该用氮气保压用氮气保压，不能为了图省事走捷径啊。因为现在的空调可不是以前的222的啊，怎么修一般不会发生问题。现在的冷媒都是易燃易爆的，所以维修过程中啊，一定要按照标准来。包括现在的冰箱啊，冷媒都是 R600A 和 R290 的，都是易燃的，可以说比 242 还容易燃烧。冰箱也有爆炸的，大家都要小心，因为这个直接关系到咱们自身的安全。本来修个空调挣钱都不容易啊，再把命丢了就不值得了。好了，本期的视频就跟大家分享到这里，咱们下期再见。